黑天北全球首播。整点新闻过后呢，分享完了 Ellie Goulding 的声音，我们来进入今天 Hit FM 联播网的众所期待的新歌全球首播。很久没有听见奥斯卡杨宗纬的声音了，今天呢在频道当中为你呈现这一首充满了温暖感情的《天灯》。我是杨宗纬，《天灯》这首歌呢是一首非常温暖，然后希望在将逢中秋佳节之际呢，能够将温暖的心情呈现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。思念转进小镇，白搭海海人生，车后慢慢回尘，缭绕在梦醒的时分，孤零零地踏上旅程，或许很快就有下个过客，方向就这样走着走着，总会有人体会我的真。夜幕里冉冉升起好多天灯，愿望用毛笔蘸墨写得有书也有痕，被辜负的人们，你是否还在等？那只灯已经越飞越远，再没有可能。漆黑里缓缓燃起一片橙色，我想还是可以撑起你对未来的热。有伤痕的人们，我实在太愚蠢。坐上车，我们一起迎向青春。每天都有人放电灯，每个人都有他的功课，我们都应该对自己的无知忐忑，那天灯才不会向下沉沦。
那天灯才不会向下沉沦。我们都应该对自己的无知忐忑，那天灯才不会向下沉沦。是的，听到了新歌首播，来自于杨宗纬温暖心头的一首单曲《天灯》。那呢，这是天灯是台湾的一个既有的习俗，我们把这个心愿呢写在天灯上头，放飞高空，希望我们的心愿跟美梦可以成真。而呢，杨宗纬在这个中秋节之前呢，给大家这样的一首温暖情歌，可以祝福你呢月圆人团圆。